在空中挂口袋，每天起不来，在脂肪堆里埋。乖呀呀，水一定要少开，水果加蔬菜是妈妈对你的爱。哎呀呀，又在空中挂口袋，每天起不来，你在脂肪堆里埋。乖呀呀，水一定要少开，水果加蔬菜是妈妈对你的爱。作息太累，每天五脏六腑排毒，有些东西一起吃就是致癌物。小心手机辐射损害你的皮肤，一定多喝热水，一天至少四伏。平时加强锻炼，没事就去跑跑步，要真不想动跟我一起去跳广场舞，放松你的身体，别想我唠叨的话，照顾好自己我才会少点牵挂。既然睡得晚就一定要睡够，不然怎么会有精力和好胃口。早饭固然重要，我也想每天都有，只不过有的时候没辙，得说走就走。